这个大家看到了，送给你们每个人一个这个东西。这个东西叫什么呢？滚轮，剑斧轮。对对。哎呦，我差点说风火轮。哈林哥最会的。啊，别，你千万不要。啊！哎，好，来看一下啊，来了啊！哦，不带贵的，不带贵的。哇，很厉害了，非常棒，非常棒。这是比较难的转子的，对，以转子来完成的。要尝试一下吗？哇，这个真的是站姿都没有跪。 太你要不要漂亮！来做一个？我不可能，线条太漂亮了。哎，霆锋老师，你要不来点评一下我们哈林老师好不好？哈林老师绝对是，这个我没想到，因为这个是好难的。这个我一开始我第一次跪着做啊，撞到头。啊，哦对，你放出去 hold 不住，回不来了。对，会这样又回不来，又出不去，结果就撞到。慢慢练的。 对，这是很考验核心力量的一个游戏，对，非常棒，不错，这个礼物不错，这个礼物不错，这礼物不错。